Hello， 大家好，我是华生，我是阿西。之前的影片我们帮大家总结了澳洲全境的农业工作地图。那今天的影片呢，我们要帮大家来挖一挖澳洲工业类的地图啦。提到工厂类的工作，在我们的认知里，可能就会觉得工资一定很低啊，而且有一种低人一等的感觉。对，像在台湾就会说干妈郎，然后或者是会说，如果你小时候不读书，长大就会当工人啊，这一点我们也类似。对，但是在澳洲就不一样喽。在全球各国的薪资标准中，澳洲的最低法定时薪常年都是排名第一的，而且不论是农业、工业还是服务业，薪水差距不大，这就让人感觉比较公平。然后不论你做什么工作，都不会有人来评判你。这也让我想到，就是在澳洲有一个很有趣的现象，就是你不管走到哪里，在大城市里啊，在超市里，在小镇里，你都会看到各种各样的人穿着荧光的工作服，或是背心，就即使是保全人员啊，或是扫地的阿姨啊，或者是可能只是在庭院修剪东西，他们都会穿荧光背心，所以你就根本分不清楚那些人他们到底在做什么工作的。没错，而且澳洲各大连锁超市都有荧光服的专卖区，还有不少是专门售卖工作相关装备的，例如 Bunnings 这类的公司，一进去都是各式各样的工具和工作服，场面非常壮观。对。所以说这类工作其实在澳洲也是一个很普遍的选择，那当然就非常适合背包客去尝试啦。那它不仅就是工作内容比较轻松，它的工时跟工资都比较稳定，那它也有很多工作的种类可以选择。那我们也帮大家分析了澳洲工厂的整体情况，分为薪资、工厂类型、岗位种类、优缺点对比，最后还会提供找工的思路。那这次我们也帮大家整理了一个澳洲工厂地图，那也附上了应征的方法，记得看到最后就可以领取地图哦。首先要跟大家说一个好消息，就是澳洲在今年把最低的法定时薪调整到21.38澳币啦，比之前多了5.2%，非常多。对，这个提升算是比较大了，而且有一些州或是有一些行业，它可能还会更高哦。如果你是 casual 临时工的话，通常是没有带薪假期福利的，但是同时也意味着你的薪资标准可以在最低法定时薪的基础上多加25%，所以说就可以达到26.73澳币，很多然后这些讯息呢，大家在官方的 Fair Work 网站上都可以查到，链接我们会附在底下的资讯栏里。因为这些政策可能会根据时间变化，所以一切都以官方的为准哦。那另外，澳洲还有一个很不错的地方，是它的薪水是每一周发的，所以呢，只要你还在工作，每一周都会有薪水入账。对月光族的福音，就可能会变成周光族。的确。然后这里大家要比较注意的是，就是你平常在工作的时候，最好都还是要记录一下自己上班的时数，这样才可以去确认你薪资单上面的这个薪水是不是对的。因为我们之前也有遇到过薪资单计算错误的问题，然后去反映之后才给回来。那如果说你漏掉了，或者说你根本就不知道这个事情，没有去反映的话，那可能就要自认损失了。澳洲官方还要提供一个记录时间用的 APP，在刚刚提到的 Fair Work 网站下面也会有附。所以这个其实算是大家要养成的一个工作的基本习惯啦，就是记录一下自己工作的时数。没错。那除了时薪，对于工时的标准呢，澳洲也有一个法定每周最高工时是38个小时。所以一般的工作如果超过38小时，都要再支付额外的加班费，通常是你时薪的1.5到2倍。所以多数情况下，公司都会尽量把你的工作时数控制在38小时每一周，除非呢是有就是旺季爆股啊，或是他们真的很缺人，需要加班赶工的这个情况。那当然这一点对于很多背包客或是打工的人来说，是一个非常好的机会，可以赚大量的加班费。那如果不说特殊情况，对于基本的工资，我们可以简单的计算一下。如果你拿的是 casual 临时工的最低时薪26.73，并且做满了38个小时，那么你当周的税前薪水就是1015.74澳币，也就是税前扣签了。但是呢，澳洲打工度假收入是要全额缴税的，最低一档的税率是15%。所以你能拿到手的税后周薪会是863.21澳币，也还可以接受啦。那以我们的经验呢，能满足这样薪资标准的工作还是蛮多的，不是特别难。尤其是现在澳洲特别缺人的一个整体情况下，当然这也不是绝对的啦，因为一定也是有工作，他每一周没有办法达到38小时的工时。但我们也有听过朋友，他一周可以做到70-80个小时的，也有。对，所以它这个差距其实蛮大的。那它的工作内容跟辛苦程度当然也不一样，这就要你自己去判断你想要的一个工作跟生活的状态是怎么样的，然后你追求的目标是什么，自己去做一个选择跟判断。那说完了澳洲薪资的基本情况，我们就来解决最重要的问题。
找工作。很多伙伴在澳洲找工作的时候，都是被动的接收身边或者网络上看到的信息，很少会有提前了解一下澳洲整体的工作状况的。所以在这种信息不对称的情况下，你能找到的工作和薪资水平都比较受限。哪怕同样是新手，可能不仅拿到的收入比别人低，你的工时还比别人短，长期下来的话，差距就会拉很大。那我们先帮大家打开找工作的思路。澳洲有哪一些工厂的工作是背包客可以很容易找到的呢？那我们帮大家列出了6个类别。第一个类别是蔬果产品加工类，包含上一期我们介绍过的很多蔬菜跟水果，像是橙子、莓果、番茄、黄瓜、洋葱、马铃薯等等等等。具体呢可以点右上角看一下我们上一期的影片。那第二个呢是肉蛋海产类，肉蛋的例如牛肉、羊肉、猪肉、鸡肉、鸡蛋、火鸡肉、袋鼠肉。那海产的有鲑鱼、龙虾、螃蟹、生蚝或是扇贝等等。那第三个呢是牛奶果汁饮品类，像是牛奶、酸奶或者是植物奶、果汁等等。那第四个呢就是鲜食加工类，有沙拉、意面、披萨、三明治等等的食物加工工厂，还有蛋糕、面包厂。那第5个是常温食品加工类，例如每到节庆就会特别热门的巧克力工厂。那第6个呢就是材料加工厂，比如说塑料产品的工厂，或者是废弃物的加工厂。那在以上这一些工厂类的工作中呢，通常都会有以下这些岗位可以做应征，像是挑拣跟筛选的岗位。那这个工作岗位通常会招女生比较多。那虽然比较简单，但是也可能会需要久站，或者是你的头啊，或是你的手要长期维持同一个姿势，就也是会有一点点伤害。那有些工厂它也会不允许员工在做这个挑拣的工作的时候去讲话或是聊天，所以其实也会有一点点无聊。而且通常都会很吵。再来就是切配称重类的，这一类的岗位通常招男生会比较多，因为很多都是力气活，会比较累一点，那时薪可能也会高一点。那还有在工厂里面最常见的自动或是人工包装的一个生产线的工作。那这个岗位就是男生跟女生都可以去申请的，那应该算是无聊中又带点挑战的岗位了。因为它无聊的部分是呢，虽然它可能是自动化的，或者是它是一个重复包装的动作，但是它有挑战的地方就是机器它可能会有各式各样的问题，你可能会需要去应变或去解决。那你在这个工作过程中，你也需要去想办法去优化你整体的这个操作的流程，或是你手工包装的这个速度，所以这是比较有趣的地方。再来就是工厂一定会有的质检和监督的岗位了。这岗位也是男生和女生都可以胜任的。但是我们在实际工作中碰到的女生会比较多一点。可能是觉得女生还是比较细心一点。的确。那这个岗位对英文的要求就比较高了。前面几个岗位大多都是要求你不能讲话的，但这个岗位就需要你大量的跟主管沟通产品的标准，然后也需要跟各国的员工确认产品的品质，所以需要比较好的英语沟通能力，也是能学到比较多东西的岗位。那再来还有主管助理，大家可能会比较常听到的 supervisor 这个工作。然后或是有一些工厂它是叫 general， 那这个工作的话就是男生女生都可以胜任，像我跟华生就各自都有担任过 supervisor 跟 general 的角色。那这个工作呢也是比较有挑战性的，因为它需要比较好的英文能力，然后还有沟通能力跟协作能力。那这个岗位的主要职责就是要做好主管交代你的一切工作，然后还有确保生产线可以顺利有效率的进行。那也是比较有趣的岗位，因为每天都会有不同的状况发生。我是比较喜欢这个工作了。如果说你是一个工科生，其实这类的工作就对你来说很有趣。因为它可以学到比较多东西。另外还有清洁的岗位，一开始听到清洁可能会觉得英语不用很好。但实际上，你需要跟其他人协作，不是独立完成。至少能听懂主管的指令，需要你有一定的英语沟通能力，就不是扫扫地这么简单而已。因为毕竟是在大工厂工作，所以一些器械一定都是大型的。那最后呢，就是搬运跟运输的岗位啦。那这个岗位也是男生比较多。那像我们上一集有分享到的，其实很多工厂它请比较多的是澳洲周边岛国的岛民。像是那个东加、斐济或是万纳度的壮汉来做这个工作，所以常常会看到他们其实就是上班8个小时，就是不停的在搬东西，然后搬到满身大汗，其实是真的很辛苦的一个岗位。真的，但是搬运和运输还有一个升级的岗位，那就是叉车司机。这个和搬东西的岗位不太一样，开叉车呢就相对轻松了，而且时薪通常比普通岗位高1到3澳币不等。但是你需要去考证，有的工厂比较好，他可能会出钱去让你考证，毕竟是一个技术活，你涨薪和被担保的几率也会更高一些。但是叉车司机的这个工作其实也不简单，因为他通常在工厂里面就是会有很多货，它其实不是像在停车场开车，是一个很宽广的地方，所以他的开车技术真的是要蛮好的。而且如果他出事，
就会是比较严重的事故。所以通常叉车司机工作的时候也是被严格要求，就是不能听音乐或是分心或是聊天，就是要很专心的开着你的叉车。对，也会有一定的压力。对，不能玩耍。那以上就是澳洲工厂工作的一个分类，还有岗位的介绍了。再来，我们也帮大家总结了澳洲工厂类工作的优点跟缺点，要给大家参考一下。那第一个优点就是薪水和工时都会相对稳定，因为工厂大多都是时薪，不是计件制的，所以一般都会保证你每周的工时，比农业看天吃饭要好很多。第二个优点是它大多都是在室内，甚至还有空调恒温的环境。那所以夏天不会太热，那可能只有冬天，或是如果你在一些冷冻蔬菜厂或者是海鲜厂啊、肉厂工作，会需要担心那个冰箱太冷之外，但还是比室外工作来的好非常多。那第三个优点就是工作压力相对较小，因为通常来说，他们都不会让你高强度、非常迅速的工作，老板更在意的是安全的部分。所以需要你严格的遵守操作规定。一般每隔2小时都会有15到20分钟的休息时间，中午或者晚上也会有30到60分钟的吃饭时间，确保你不会疲劳工作。那第四个优点呢，就是通常工厂类的工作也可以集2000或3000。那具体的规定就要根据澳洲官方公布的邮递区号来确定。我们也有把网址附在下面的说明栏，可以自己点击来查询看看。那说到缺点的部分，第一个缺点呢，就是跟上面第一个优点对应的太过稳定了，上班时间固定，而且日复一日的重复性的工作内容。时间一久，再怎么样也会感觉疲惫，还是会不想上班。对，而且会开始自己问自己：我是谁？我在哪？我要干嘛？没有明确的目标，就会开始怀疑人生。那第二个缺点就是在工厂工作，一般和人交流的机会不多，也就练不到英文。当然，这也要看具体的工作岗位了。像我们刚刚提到的质检和 supervisor 的岗位就是例外，但这类的岗位通常职缺也会比较少。大概10比1吧。所以大部分情况下，你可能只能在休息的时间或者用餐的时间，才有机会去跟其他国家的人交朋友，去练到英文。对。那第三个缺点呢，就是他在申请移民担保上面的成功率相对会比较低一点，除非你是特殊技术型的工作，否则工厂里面大部分的工作岗位都是替代性比较高的，那公司它就没有必要特地去担保一个外国人或是一个背包客。那第四个缺点呢，对我来说就比较重要了，对他也很重要啊。没错，就是有一些工作可能会带来职业伤害，而且是长期性的。例如说，负责切肉的刀手可能会有肌肉损伤，负责搬运就需要防止腰背部的职业伤害，或者是一些噪音比较大的地方，可能就会要防止听力损伤。那当然，不管做什么工作都要好好保护自己啦。像我们之前工作的那个包装厂，比较好的是它会有提供手套跟耳塞给大家使用。没错，但我们也听过一些比较危险的案例，就不放图片吓大家了。毕竟在工厂工作，一定会有很多机械和自动化的操作，大家一定要把自己的人身安全摆在第一位。如果遇到任何的紧急状况、突发情况，一定要第一时间去汇报给主管或者相应的技术人员，不要尝试自己处理。没错。那在听完工厂类的优点跟缺点之后呢，如果你想要尝试找这类的工作，但是在当地呢不太熟悉，或者是没有朋友可以帮你介绍，你其实也可以尝试透过当地的一些人力中介去申请这些工作。那也可以透过澳洲一些找工作的网站，例如 Seek 或者是 Gumtree 这2个网站上面找。只是资讯的话会比较杂一点，那会比较难去分辨真伪。那如果你已经弄清楚了你大致想做什么类型的工作，就可以参考我们制作出来的澳洲工厂地图上面的公司去投递看看。另外，如果你人已经在澳洲境内了，那还有一个小方法分享给大家，就是你可以直接到超市里面，然后看各种农产品包装，它后面的公司名称是什么，然后还有它制造的工厂地址，或者是它有些还会附上 email， 所以你就可以直接上网去查相关的资讯，然后或者是去看看别人分享的贴文有没有一些相关的招聘讯息，你可以直接去做应征。那即使你还没有到澳洲，也有类似的方式。就是直接去搜寻一下澳洲当地本土的品牌，到他们的官网去看一看，他们有没有在招聘。最后一个是成功率最高的方法，那就是找朋友介绍，去问问身边到过澳洲的人，或者是你到了当地找合租的室友以及你的同事，这都会比较快的让你获得工作机会，也可以从其他人的口中了解清楚这个工作的具体情况。总之，信息搜索的能力越强，找工作就越轻松。那今天的影片呢，也是花了我们很多时间精力去整理的，所以如果觉得对你有帮助，请帮我们点一个喜欢，然后让演算法推荐给更多需要的人看到。那也欢迎有经验的包包们在下面留言你自己的经验，然后或者是补充我们讲的不足的地方，让我们可以把这个资讯可以更完整的提供给新包们做参考。那下一期呢，我们就要来介绍所有服务业的工作啦。那记得关注我们，打开小铃铛，才不会错过最新的影片哦。也欢迎 follow 我们的 IG， 如果你
你需要澳洲工厂地图或者有其他任何的问题，也欢迎私讯我们。那我们就下周见喽。